你是否在雪山？这一天终于还是来了。翠翠，我的女儿，阿米，哎呦！你丢的是这把金。哎呀呦 ，Mary，Oh God！ 你是否在雪山？还敢来？等等，我是那座雪山。哼，那又怎样？雕虫小技，竟敢班门弄斧，大威天龙！哈哈哈哈哈！我个人很喜欢这种讽刺风格，整个视频都非常精彩，特别是其中讽刺的部分让我印象深刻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，请点赞并订阅，以获取更多精彩内容。